让我们来听一下哦，是什么样的声音哦？整整折磨了5个修理工，1天的时间哦，还没有找到原因。听到没有？声音这么大声哦！据说昨天这个修理厂安排了5个师傅哦，在这台车上找这个声音，找了1天，最后建议客户换这个方向柱哈。客户觉得没道理，因为方向柱是刚换上去没多久的，所以抖音找到我们，早上过来，我只花了5到10分钟时间就判断出来了，这个声音不是从那个仪表的这边发出来的，听起来整个声音就感觉是在仪表里面，它实际上是底盘底下通过这个方向柱传上来的哈。所以说整段异响，如果没有2把刷子的话哈，绝对是把你搞得愣愣。原因找到了，让我们看一下是什么原因。很明显哦，就是改装这个排气的时候，螺丝没有锁，整个掉出来哦，碰到那个方向柱了，还让别人去换方向柱。我前后哦加试车不到半个小时，问题找到哦，解决了。5个草包干了1天，问题还没找到，还建议客户换2个 W 的方向柱。我为什么说你们5个是草包呢？这个螺丝掉出来卡在方向柱上，存在着极大的安全隐患。你装这个东西连螺丝都没锁，我不说你们草包，你们干嘛呢？